香作为主持人被观众熟知，但他曾在节目中自曝一个月吃饭费用就高达7万多块，除旅游外，自己家里一个月的所有费用开支大概有60多万，惊呆许多网友。如今再提到李湘就会想到土豪、炫富等标签。就在8月9日，李湘在微博晒出拍摄的画作照片，并配文美丽的作品，这些画作价值不菲。从李湘的这则微博不单单反映出李湘在物质方面很富裕，也反映出李湘其实很注重丰富自己的精神世界。这些画作具有极高的艺术价值，可以想象李湘平时就很喜欢这些艺术作品，观看时也会欣赏其艺术特色，感受其中的精神追求。李湘不单单注重丰富自己的精神世界，也注重培养女儿的精神世界和艺术修养。李湘虽然从小就让王诗龄穿价值上万的服装，但在教育上也从不马虎。王诗龄年龄虽小，但多才多艺，不但会说一口流利的英语，还会织毛衣，会画画，会插花，会弹钢琴、拉大提琴等等。王诗龄的精神世界很富足，日常生活中也不会感到无聊。